我们这的天气属实是太热了，你看这些狗就趴在这凉阴的地方，在这避暑。我看着它们这么热啊，心里面属实是看不下去了。今天就给这些小狗们在这一块装个空调，然后啊，就是这一块我准备留下来，就是给阳气单独盖一个小别墅，然后在这一块再给它装个空调。打开看一下这个空调怎么样？虽然说这个空调是个旧的，但是它的制冷效果是非常棒。37就给它装这。真搞不进去的。好，兄弟们，我放弃了啊！这些工具根本就不能用，一会儿就让师傅来给我们装一下。这拆着的，拆着来帮你们。大爷还是你大爷啊！你看我手，我都搞了一个泡，我都没搞上去。大爷来了，2分钟给搞上去了。钥匙又忘了拿了，翻墙头翻进去，教你们翻墙头啊！嘿，1、2，来上来，来，兄弟们，我们这个空调也是装好了啊！我们现在插上电试一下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到了啊！漂亮，开一下试试啊！咦，可以，超强！强劲，现在已经出凉风了，非常舒服啊！老空调还是老空调啊，非常凉快。这个风嗖嗖的响，给你们听一下风声，响不响？可以吧？现在我们就把小狗们都抓回来，让他们体验空调的威力怎么样。目前就抓这么多啊，其他小狗都不知道跑哪去了。等找到再把它们放进去，先给他们几个分。这一个空，来3个人，小公狗，黑子，你这小公狗，上去吧，你小母狗。小母狗，下面开始发东西。这是尿垫，这个窝小狗就非常聪明啊，刚放进去就在那里拉了。第2间区再给它放点，哎不对，第2个狗窝再给它放2个。OK， 然后一个狗窝往一个睡窝去。OK， 然后这边再给它放2个。OK， 再给他们分点狗粮。来，给点大的吃吧，跟没吃过饭一样。噜，吃吧。皮了啊，有吃的，有喝的，还有睡的，有上厕所的地方，非常完美啊。这边也一样啊，还可以扇着空调，还是非常舒服啊。还有啊，就是这间房间我们留着，就是有2位神秘的嘉宾是非常凶悍的啊。等过2天的时候，把他们俩放这里面养。